赵学而抱子大恋，爱霆锋的真。大家又记唔记得佢先？佢咪就系赵学而咯。我恨我是女人，热情难自禁，偷入仍要这样共你亲吻。你一定记得，原来赵学而唱过歌咧。而赵学而个名字，你一定联想到皆大欢喜噶噃。讲真，佢入行以嚟绯闻又唔系好多，最劲就系同霆锋啦。1997年被影到喺霆锋嗰度过夜，子弟恋就咁出世啦。不过就得3年货仔咋，学而就讲过，爱霆锋因他的真。我见过的人不少，在他身边确实舒服。去到2002年，仲传过佢中埋头奖添，不过后来澄清咗系3奖咋。佢同梅小慧嘅交情就冇咁好彩啦。话说拍《皆大欢喜》，学而屡次迟到俾小慧闹，有次又次学而 say sorry， 但小慧态度差，所以割席啦噃。之但系情路咧又几顺利，2011年佢就同建筑师男友结婚，仲有 Eason 做伴郎添啊！